塔利班接管是阿富汗的政权了后，继续打压女性的权益，包括着查某学生的受教权。塔利班主本讲有约束，讲这女子中学会当恢复上课，啊，不过讲打开放几点钟了后就后悔啊，好在的查某学生真正是真艰苦心。加工查某囡仔会当上课，刷反悔。塔利班政权二三推翻家己的约束，原本讲，这个中学将会对女学生开放，无外久就宣布将无限期关起来，一直到一项依照伊斯兰律法为女学生重新开放上课的计划已经完成。这查某囡仔只会当将册牌啊款款来登去啊。گریان بود دخترا یکی دیگه خدا در بغل میگرفتن گریان میکردن خدا فیزی میکردن حتی اگه صفرم شروع میشد تا بلندترینش ما قدر خوش داشتم دکتری رضی塔利班目前游玩星球国际刑警，这项宣布和国际社会真意外。驻杜哈的塔利班高级官员沙欣表示，这是技术问题。教育部正在为全国各地学生制定校服。去年八月，美军撤离阿富汗，塔利班接管政权了后，白宫将允准女性上课。国际社会也早就将女性受教育看作是未来承认塔利班的其中一项关键条件。Is a profound disappointment and deeply damaging for Afghanistan. The Secretary General says the denial of education not only violates the equal rights of women and girls to education, it also jeopardizes the country's future in view of the tremendous contributions by Afghan women and girls. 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普莱斯表示，塔利班这项宣布会直接影响到当局得到国际承认和政治方面的支援。这款的政权敢是有能力和意愿履行对百姓和国际社会的约束，将予人真基本。塔利班上一摆的执政是伫1996年到2001年之间，禁止所有女性受教育，不准外出工作，当时已经引起国际社会的批评和反对。公视新闻吴云玲编译。